都多大的人了啊，还藏遥控器，真的是！你们来听听看，我老婆是不是太小气了？今天我不知道为什么又把她惹生气了，现在又不和我睡，就跑去跟我小舅子一起睡了。她是不是太过分了啊？你说走就走吧，还把空调遥控器给我拿走，我热的你看满头毛汗。你们看，现在空调是关着的，他把遥控器给我拿走了。现在屋里真的很热。走，我们现在过去拿遥控器。Hello， 你姐姐睡着了吗？哎呀，你还生气了？都多大的人了啊，还藏遥控器，真的是！你还把遥控器给我拿走，是不是？哎，你那阴的笑什么？这藏遥控器的，说遥控器在哪儿啊？是不是在枕头下？我摸一摸，你让看。走开！哎，我看看，哎呀，不在。我知道啊，你可绝对是藏在那个门板后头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我看看。是不是在那后头？我觉得在这后头。哎，你烦不烦？你看你藏点东西，你这是蠢人，真的伤心。真烦！遥控器我找到了，藏东西嘛，就这么笨呢啊！还敢藏猫呢，跟我在这儿，哎呦，小笨蛋！你看遥控器在我手上，跟我走吧。不跟我走是不是啊？你确定？空调遥控器还给我。我问你会不会去？我不。啊，你说的哈，你看着哈，你等着，走不走啊？我不。你还跟我走去。走开！哼，你还藏遥控本啊？那是小学生干的事情，真的是藏就藏吧，还藏得那么明显。你说你藏在那就算了，你还那个笑，这不是把你自己出卖了吗？你说你有多笨？我想想都想笑。来，给大爷笑一个。好了，不生气了嘛？你下次还帮他说话？不帮他说话了？你看他都睡着了，怎么帮他说话嘛？你是有了儿子忘了媳妇儿。好了，我不帮他说话了嘛。哎呀，行了吧？你还跟他一般见识嘛？是不是？